你是从哪儿来的？苍天，所谓聚散不回首，往昔正直落，几许奈何。你别喝，别喝了。谁呀、别管我。别管我，秦红。秦红呢？起来，你起来。你不是走了吗？你为什么还回来？我担心你啊。好，那你离开吕后，我带你走。无极，你好好看清楚我是谁。琪琪走了，你不是琪琪。所以说，你现在这个样子，都是因为他。那我呢，无极？我走了以后，你有没有想过我？好，谁稀罕理你啊？有缘再见。怎么还不救助我？喂，你要不要我留下来？不说话，不说话就是要了。好，等公主今天心情好，暂且不和醉鬼一般见识。